大家好，我是武夷张鹏。最近呢，流感呢、甲流啊、感冒的比较多，有的人可能就上来就发热，或者是整个人浑身无力啊、嗓子不舒服、难受啊，这种情况呢越来越多，大家一定要注意好预防。说到预防呢，就有粉丝问老师，我应该怎么样去预防一下？好，下面呢我教大家自身来提高你的抵抗力，自身来预防。就是做什么？就是来镇我们的小腹。小腹这里有什么？有我们的关元，有我们的气海，它还是个丹田。那我们的关元呢？关什么呢？关我们的元气。那你的元气足了以后呢？那你整个身体的抵抗力肯定是非常棒的。那我们的气海呢，就提高我们的气，让你的气越足，气足了可以抵御外来的这些侵略。好，那丹田，那我们把手搓热，搓热了以后呢，放到你的肚脐下方。或者2指这个位置就可以往这一放，往这一放，你坐在这里也可以，躺在这里也行，把你的脚呢坐在这里稍微往前抬一点，放好来去上下震动。好，这样上下震动都可以，很轻松，不需要用力，因为你上来放松它就下去了，这样轻轻的震动就可以。一般情况下你做个30秒以后呢，这个地方就开始发热了。而且呢，你会感受到这个热呢，不光是在这里热，它会慢慢的向你的身体里面透进去。好，你再继续做，这样震动，你会发现这个热呢，开始有的人会往2个腿往脚上走，那有的人呢，开始顺着我们的脊柱就开始往头上跑。那每个人的情况是不一样，有的人顺着到脊柱以后呢，2侧，到我们2胳膊又回到我们手上了这个热。当然了，我说的这些情况呢，你要坚持做才能感受到。好，坚持去做。一般情况下，像第一次看老师视频的，或者是没跟着老师学过这个方法的，你可能要做个5分钟以上，10分钟左右，你才会感到我说的这些情况，我说的这些现象。当然，有些人呢，可能跟着老师学习过，也练了很久了，基本上你一做，你就能感受到我说的这些现象了。大家一定要坚持去做。好，做这个呢，就是把我们的气呢给它吊起来，让它循环，让我们的气足。而且你越做呢，你会发现你这个气越足，你整个人呢会非常的精神，体力也好，那你的抵抗力自然而然就上来了。好，这个方法呢特别简单，大家坚持做多少呢？自己定，每天呢做个3-5分钟都可以。当然你说老师我躺着做半个小时可不可以？你要是躺着做半个小时或者做着半个小时，你整个人呢会非常的好，当然是可以的。好，大家去做一做，来预防我们的感冒，预防我们的流感。希望大家呢都是身体棒棒的。好，这个视频呢就给大家讲到这里。在练习的过程中呢，遇到什么问题，可以在视频下方评论或者私信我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夷张鹏。今天为大家分享的是解决我们腹胀，就是肚子有时候感觉老胀、胀气啊，以及我们的胃胀，吃饭呢就胀，还有呢打嗝，就是有一些人吃了东西以后呢，感觉不舒服，老想往上吐。然后这种情况，像胃不舒服的、胃胀、胃难受的、肚子胀的家人们，一定要好好的跟着老师来练习。这3个方法呢非常的简单，而且呢好学习、好练习。大家可以先点赞、收藏，把这个呢分享出去，帮助更多的人。我们呢做这个，首先做第一个，就是在你的中脘这里，肚脐找到，在肚脐的，然后上面是我们的剑骨，然后找到这个地方，好，正中间，或者你肚脐上方3个手指也可以，3个手指上方，就把你的手掌放在这里。好，这是中脘。中脘怎么做呢？大家可以在这个地方轻轻的按揉，这是一个方法，轻轻的按揉。做多少呢？做5分钟到10分钟以上，因为我们轻轻的按揉呢，就需要时间长一点。也可以用第2个方法，是什么？是把在这里拍，这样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拍100次到300次。如果说你这个中脘这个地方，就是胃这个地方，长期吃凉的或者受凉，那你拍的时候呢，肯定很凉，或者是有些人拍完以后会打嗝，这是第一步。第2步做什么？第2步就是推我们的2侧的腹部沟，这个推呢，找到肚脐，往两边画，好，手贴着肚脐，拉开，
拉开以后呢，对着你的腹股沟往下，这样1、2、3，这是第2个动作。好，我们往下推，这样推下去。好，这是可以推，我们就往下推就行。刚刚这个地方全拍开了，然后把气呢给它推下去，往下顺。好，把这个地方做个100到300次，顺完了以后呢，在中间我们从你的2个肋骨中间这窝的地方，再慢慢往下推，推到耻骨这里。好，这个也推个100到300次，这3条线全部给它推开。这个时候我们的气呢都往下走了。还有，你这个推的时候呢，它并没有完全去好，再加上第3步，第3步干什么？用手来去推你的大腿外侧，这个地方可以捶也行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大腿外侧肯定很疼，或者你拿个棍儿去给它擀，刮痧板大的也给它擀也可以，肯定很疼。那我们稍微忍着一点，把它呢全部推开疼的地方，或者敲开。有的人寒的比较重，胀的比较狠的，一般一推一敲就开始呢打嗝。有的人再推再敲就浑身打冷战。基本上你把这个做个几遍，做到这发热打嗝出来，身体发热了，你就会干什么？你这个地方瞬间就会通了，整个人就会很舒服。然后呢，两边都要做啊，两边都要做。大家可以就是说，你做的时候呢，可以先把我们的左边这个地方好好的给它做一做，然后再做右边。一般情况下会出现什么情况呢？一边重一边轻，就是一边疼得很，一边疼得没有那么狠。你可以先把左侧做完，再去做右侧。大家呢，根据自己的情况来去做。3个动作，第一个是中脘这里，第2个是推两侧，推中间，第3个是拍或者是刮，对吧？然后这3个呢，就把这个通完以后，你的胃胀、胃不舒服，那胃胀了以后呢，导致的失眠多梦的家人们，也按这个去做一做。这个方法呢，为大家分享到这里。想学习更多的养生运动，点击左上角关注我，下期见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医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的是调理膝盖疼痛。有的人的膝盖弯就困难，一动呢，膝盖里面咯吱咯吱的响；还有一些人呢，上下楼膝盖疼，走路呢膝盖没有力气，发软。再一个严重了以后呢，见凉风都会膝盖疼，以及你的膝盖呢变天难受，这都是我们的膝盖的问题。保养好膝盖是非常重要，它是我们身体的大关节，而且呢，膝盖承受你从你的膝盖往上，整个上半身的重量全部压在上面。那你的膝盖不好了，你走路都会不方便，久而久之呢，会严重的影响你的生活。那我们呢，一定要自己保养好。今天呢，跟着我来练习2个动作，帮大家来去把膝盖保养好。可以把视频呢点赞收藏，分享出去，让更多的人呢跟着老师一起来锻炼。第一个动作呢是疏通膝盖的前面，前面这个地方一般情况下就是你弯受限，然后前侧疼，然后我们要疏通。第2个呢就是要疏通你膝盖的后面，等一下我再给大家讲。我先来讲第一个动作。第一个动作呢就是说你先看一看你的膝盖，就按一按疼痛的地方。我们呢用手呢去给它轻轻的拍，怎么拍呢？跟着我一起来，把2脚分开一点，与肩同宽，手呢放在你的大腿的前面，慢慢的往下蹲，好，一点点的，好，弯到你的手心能握着膝盖以后呢，好，就保持这个姿势，头不要往下勾，头呢尽量的往前方看，好，手呢这样放在这里握着你的膝盖，好，打开，自然的落下，这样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不是用力，是你的手自然的甩回来，自然落下，对吧？这样的就这样来回甩，轻轻的，这样的话你的膝盖就震到里面去了。震到里面，我们把手这样轻轻的去拍它，拍它以后会怎么样？你膝盖里面的寒，然后还有风，对吧？它就会往外排。我们在拍的时候，大家是能感受到，就是把你的手轻轻的、慢慢的打开。然后回来，停顿一下，再回来。你要觉得是手扇的风的话，你就把手打开以后呢，落下来停着不动，
再打开，你就能感受到它不是我们扇的。你的膝盖只要受寒受风比较大的，一定会有这种感觉的。好，1、2，大家拍多少呢？拍个49、100、300次，自己选择。刚开始的时候不要拍太多。如果说你的膝盖疼、膝盖不舒服，那你刚开始拍的时候呢，膝盖它肯定疼的，有可能拍不了多少下，膝盖就青了，然后出痧了这种情况，我们一定要好的。好，这是第一步。第二步呢，就是拍膝盖的后面，把手呢扶着我们的腰，慢慢弯下来，弯的手能摸到膝盖。好，这个手能摸到膝盖以后呢，和刚刚一样，头也不要往下低，头也是朝前面看。好，看摸着。好，再来大家看后面。好，这是我们的膝盖窝，这个地方呢，就是说你的膝盖疼的这个地方窝一定是堵的。有的人这一摸，哎，这是鼓了个大包，有的弯着都疼，里面是筋结，或者是长了小囊肿这样的，都是堵的。我们这个地方要疏通，只有这个地方窝出来了，你的膝盖才会舒服。好，手扶着腰，慢慢的弯下来，好，弯到能摸到，然后继续拍打，这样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这个地方拍打呢自己来定，也是拍个49次或者100次，也可以增加到300次，根据自己的情况。要是你的膝盖不疼的话，你说老师我想保养让膝盖不受伤，每天呢前后各拍49次就可以拍到100次，多做一点。要是膝盖特别疼的，尤其是我们的后面的腘窝，大家每一次可以多拍到100次以上，这样的话你会好得更快。这两个方法呢，大家做一做，感受一下你膝盖变化。做完了以后呢，你就能感受到。可以把你们的感受呢打在的视频下面和我进行反馈。在练习的过程中呢，你要是遇到什么问题呢，一定和我交流，我可以给你正确的指导。这一节课呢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。